这是一只可怜的鸟宝宝，此时的它已经被饿得饥肠辘辘，不断四处眺望着远处，期盼着外出狩猎的爸妈能够早一点带着猎物返回家里。然而此时的白头雕夫妻在残酷的大自然里已经接连2天都没有带回猎物了，也不知他们是在外遭遇了意外，还是确实遇到了食物难以捕捉的日子，留下了饥饿的幼鸟老二。此时也只能依靠着一身正气，还顽强的活着，跌跌撞撞的在鸟巢里四处游逛，似乎想要找一点吃剩下的残羹碎肉。然而空空的鸟巢里此时除了满地的烂草，还有旁边睡的就像是个死猪般的幼鸟老大。但你别看此时的幼鸟老大似乎并不饿，一直趴在树枝上呼呼大睡，其实睡觉也是幼鸟保命的招数。在食物匮乏的时候，强壮的幼鸟老大就聪明地趴在窝里，依靠一直睡觉的方式避免浪费自己的体力，从而避开了因食物不足饿死自己的困境。但不瞒你说，如果白头雕夫妻还是不能带回猎物，那么最先被饿死的肯定是忍不住饥饿的幼鸟老二。可怜的幼鸟老二就这么一直眼巴巴地期盼着，幸亏不久后他就等来了终于满载而归的白头雕爸爸。被饿急了眼的幼鸟老二瞬间就像是饿死鬼投胎般，大口大口吃着白头雕爸爸递给他的鱼肉。只见白头雕爸爸的撕肉速度根本就赶不上幼鸟老二的吞咽速度。然而返回鸟巢的白头雕爸爸在回家后竟始终没有看到自己的老婆，于是此时的白头雕爸爸就边喂养鸟宝宝，边四处寻找起了白头雕妈妈。但他这种离不开老婆的样子，瞬间就气得闲着嘴巴的幼鸟老二一直唧唧歪歪地催促着自己的爸爸，让他加快速度撕扯鱼肉，不要左顾右盼，似乎在告诉自己的爸爸，把心放在肚子里，你的老婆并没有跟人私奔，而是也出去打猎去了。此时大中午炎热的天气，热的幼鸟老二一直张着大嘴散热，但当鱼肉递到他面前的时候，他也不怕热了，瞬间就狼吞虎咽地吃进了肚里。不得不说，被饿急了眼的幼鸟老二居然忘记了躲避经常鸟巢霸凌他的幼鸟老大，就这么在幼鸟老大的面前大口吃肉，直接无视了旁边的老大。但不瞒你说，幸亏这个鸟巢里的幼鸟老大天生就比较憨厚，他在幼鸟老二不率先招惹他的时候，基本不会主动攻击幼鸟老二，就这么和谐地看着幼鸟老二吃肉，竟始终没有对他实施鸟巢霸凌，而是一直让着幼鸟老二先吃，自己则在旁边眼巴巴地看着。直到幼鸟老二吃的差不多的时候，幼鸟老大才接过了接力棒，不再谦让幼鸟老二，疯狂吞咽起了白头雕爸爸递过来的鱼肉。不得不说，在幼鸟老大加入后，幼鸟老二也就只能眼巴巴地看着了。终于吃了个半饱的幼鸟老二，为了避免被鸟巢霸凌，也意识到自己不能跟幼鸟老大争抢。在2只鸟宝宝的左右开弓下，白头雕爸爸带回的鱼肉不久后就被清洁一空。可怜的幼鸟老二终于在即将被饿死的时候，顺利吃上了一顿饱饭。但就在2只鸟宝宝认为今天的用餐时间已经结束了的时候，白头雕妈妈居然也成功狩猎，给自己的鸟宝宝带回了一条大鱼。此时被热得张着大嘴的幼鸟老二显然并没有吃饱，慢慢靠近了白头雕妈妈，就试图再溜溜缝。此时眼里有活的白头雕妈妈急忙摆正了大鱼，就准备喂养鸟宝宝。但此时的场面却让人不由得担心起了幼鸟老大。如果他一直这么任由幼鸟老二吃下去，那么幼鸟老二极有可能会反超幼鸟老大的体型。看过小编往期视频的都知道，天生就不甘心当老二的幼鸟老二，在反超幼鸟老大后，他肯定会毫不客气地结束幼鸟老大的生命。此时依旧趴在窝里不动的幼鸟老大，简直就是在纵容自己的对手壮大。那么接下来幼鸟老二会不会超越幼鸟老大呢？让我们继续拭目以待。